《长恨歌》白居易第二中。春寒赐浴华清池，温泉水滑洗凝脂。湿而浮起娇无力，始是新承恩泽时。翻译解释：春寒料峭时，皇上赐他到华清池沐浴，温润的泉水洗涤着凝脂一般的肌肤，侍女搀扶他如出水芙蓉，软弱娉婷，从此开始得到皇帝的恩宠。云鬓花颜金步摇，芙蓉帐暖度春宵。春宵苦短日高起，从此君王不早朝。翻译解释：鬓发如银盐脸似花，头戴着金步摇，温暖的芙蓉帐里与皇上共度春宵。情深只恨春宵短，一觉睡到太阳高高升起。君王深恋儿女情温柔乡，从此再也不早朝。